做的很多影片都需要用到它了。那第一个是装 MaxTown App 是这个。他说不要登录嘛。什么麦当劳？哦，有那个甜的泡芙，哦，应该是美国人口味啊。是我吃都觉得甜的泡芙，对，又浓。那个美国人的巧克力，有些甜点都可以做到，就是你讲的超甜，甜到很可怕。甜的泡芙，甜到吃完糖尿病。你有看过那个糖尿病的人尿的尿吗？真的会蚂蚁爬进去的。哦，这感觉不知道为什么要装很久。它装完以后呢，再就是装这个 Choco Sweet Install，而且这个装完，第一个这个东西装完了就是关掉就好。你看他说不要登录，关闭就好。然后第三个才是这个，可是这个我就觉得有一个特点，就是你灌的时候你必须要右键以系统管理人身份执行。对，所以你看它现在这个第一个 Max on App 灌完了就关掉就好了。第一个 Max on App，第二个要灌这个。Chapco Suite Installer，那我那个软体是放在社团，你自己抓。我就建议你就把它存起来了，因为这个其实蛮好用的。而且你们学校网络这个大楼速度很快，还真不习惯。之前在你们学校，不习惯。不是因为在你们学校大部分不是都速度超慢吗？是这间教室是好像我来这边教唯一速度快的一间，因为我刚一按下载没多久它就下来了。哦，对，有可能，对。看来之前你们那个热火超慢的，还有另外一个学校超慢，大头比你们还慢。你看，已经大头在厕大所，头前面，厕所不好，对啊。厕所不好，我上面厕所。哎，他那种位置，哎，对不对？那个位置明明就很好啊。可爱的是啊，还有一个哇靠！这个更是严重高级啊！你怎么会胖？好像他实在是……马上然后你知道那个多糖吗？哎，他那个高 GI 比你那个高超多的嘞！他多糖，你知道吗？多糖，真的假的？他多糖哎、欸，我都觉得我受不靠！了，同意这天赋异禀，没有，我们只是羡慕你而已羡慕而已。啊。对啊，因为说实在的，你这算是有天赋哎，厉有害。什么好羡慕的？他这还是一样多啊。上面还更多，可是我吸收太对啊，我就像你那样喝，我早就不知道胖到哪里。那样吃的话，因为油饭跟黄米烧都是必胖的。多钱？对啊，喝假米，然后只补盐。可以啊。哎，真羡慕年轻真好。那老总你就不行了。我已经两年了。你这几年还很年轻，好不好？哦，这倒是真的。我在台北骑脚踏车已经被两次被撞。有一次是在马路上，可是我在那个主干道，然后骑过一个路口的时候，那个有一个妇人从巷子里面冲出来，然后从后面追撞我，我被拖了大概15公尺。我那时候心里想的就是，好多坏事都还没做。对啊，我居然没死啊！台北交通瘫痪成这样，然后你还一直在那边骑电动久了就习惯了啦。然后最近是寒假的时候，被脚踏车从后面追撞，瞬间哦，而且我骑的速度根本比走路才快一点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。我跟你讲，我觉得这两次啊，我人生再来一次，我都躲不掉，因为那个根本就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会有这种。就是你骑脚踏车骑超慢，然后后面也有个脚踏车，就是我只是刹车一下，因为前面有人挡住我，刹车一下，一秒不到我就啪我就被撞了。我有这个科学形容这种情况，大限女士。就不知道该说什么好，反正活着就好了。好，这边的答案就新增一个 Solly，然后看看这个 Y 挂怎么换成。这边 Red Giant Trap Code。那我们主要就是要讲这个，反正我先随便开一个，就 particle 好了。再来就是看它有没有出现红色的打叉，没有就是灌成功。
像应该是 OK 的。对 ，OK 的。对，可以可以。